别抢人头！哎哎哎哎，刘备，玩呢？貂蝉，哎，玩的挺嗨呀！注意点，站起来！完了，团灭了！该，你干啥呢，王小倩啊？啊！我为有你这样的二姑父感觉到耻辱。哎，这孩子没大没小的，怎么跟你二姑父说话呢？你看看。 这人认识不？妈呀！这照片你哪来的？我朋友圈里边转发的。这个手术单上的签名，父亲钱顺风，别说和你重名啊。对，重名，钱顺风跟我重名。这个小土豆子的侧脸，别说和你连线啊。不是，这就是连线。别扯那么用的，就是你。 这个孩子的妈妈刘美凤，正满世界找你呢。瞅，是不是你？这人是不是你？不是我，小倩，你听我解释，这是个好事。不要脸！我这辈子都不想和你做连桥了。连桥？你啥时候是我连桥啊？二姑父，我现在就告诉我二姑去。你站住！王倩，我跟你说，你二姑怀孕了。 现在是7个月，我跟你说不能受刺激啊！你千万你别说，我跟你说这事是个好事儿，你别的啊，听着没？对，不能受刺激啊！别说啊，千万别说啊！你放心吧，不能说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他咋？二姑父，哎，我这衣服是不是有点小了？没有啊，挺合适的。那我问一下我二姑去啊，小了，那指定是小了。来来来来来。 哎，二百块钱啊，买件衣裳啊，别说啊，哎，好孩子，我这鞋也不跟脚了呢，这鞋。来来来来来，二百块钱，拿着换双鞋啊。哎，这上下都有了，中间是不是不能光着呀？没了，你二姑父没了，就400块钱呢？没钱了吗？二姑父，我拿你这400块钱都感觉到耻辱。 我跟你说，这是个好事儿。谢谢啊！别乱说去啊，小倩啊！可麻烦了，你这事儿还不好解释。哎呀，田师傅，他咋知道？哎，大姐夫，你回来了！不要叫我大姐。咋的了？我为有你这样的人情感到耻辱。你咋的了？这上面照片是你不？上面写着父亲钱顺风，跟你同名吗？是同名。 这小土豆的侧脸跟你也连线吗？对你分析的特别对，这个人长……我告诉你，刘美凤正在找你啊！明白不？啊，钱顺风，哎，是不是你干的？这是不是你？大姐夫，我跟你说实话，是不是你？这是我。呸！不要脸，臭流氓！不是，钱顺风啊！哎，大姐夫，你还有点良心没有？你听我解释，哎，你媳妇二米啊，怀孕7个月了。 怀的是你的骨肉，你说这事儿啊，二米知道了可咋整？这千万不能让二米粒知道啊，大姐。能不知道吗？啊，我的朋友圈都转发了，他能不知道吗？哎呦，你说这可咋整？这个事儿还不好，大姐夫。干什么？你站起来。不，我告诉你，钱顺风，我这辈子最看不起的就是男人跪下，男人膝下有黄金，站起来。我不站，大姐夫，你替我扛一下吧。我怎么替你扛？ 你就说这孩子是你的，顺风，哎，你这是坑我呀！啊，你这是往死了坑我呀！不是，你直接把我埋了，行不行啊？大姐夫啊，这事儿你不帮我扛，我可就死定了。我帮你扛了，我就死定了，你明白不？其实这事儿我能解释，但是这真是个好事，大姐夫。你什么好事啊？我怕他不相信，大姐夫。 你说你干的这叫什么事儿？大姐夫，大姐夫，没说您，明白。钱顺风，你给我站起来！叫你呢。哦，大姐夫，你上班了啊？你没你啥事儿？哎，媳妇儿，王小倩朋友圈里边这照片，别说和你连线啊！是，别说是巧合，别说我看错了啊！到底是不是你？ 是我，你听我解释，来给我解释。大姐夫，解释，我解释，解释，
好，媳妇儿啊，是这么回事儿。今天早上我开车去公司啊，我就看见马路边有一个孕妇摔倒了，我就把她扶起来，扶到我的车上，送到医院了。到了医院以后，这大夫说这孕妇的羊水都破了，需要马上进手术室进行手术，需要家属签字啊。他旁边也没有家属啊，于是我就拿起笔来，在父亲一栏里写了个钱顺风。后来人家母女平安啊，孩子大人都挺好的。我一听啊，挺好的，我就回来了。就这么点事儿，你这谁知道？你们都知道了。你就编吧，啊，你这么编谁信呢？我信。你看啊，时间、地点、人物、事件全对上了。宝宝，我就说你爸不是这样的人嘛，咱回屋叫叫去了啊。哎，虚惊一场。顺风，我问你个事儿，二美人最近精神没什么问题吧？没有啊，挺正常的。他怎么能相信呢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也很惊讶呀。哎，这个事儿他怎么就相信了呢？早知道他这么轻易就相信了，我就不拿400块钱给王小倩封口了。等会儿啊，你拿钱封了王小倩的口，什么意思啊？没有，你这还是骗人。不是我，你指定干坏事了。钱没有，我就哎，什么玩意儿？给王小倩400块钱封什么口啊？啊，嗨。没事，这有什么不能说的？我是怕王小倩把这事说出去。这是好事儿，她说就说呗。我不是怕这事闹大了吗？就以你这性格，干了好事儿不得大肆宣扬啊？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呀？解释啊！钱顺风，你真行啊！这时候还骗我呢，是吧？你是不是拿我二米粒当傻子呢？你啊！我没有。我为你们老钱家怀孕都7个月，你还这么对我？我知道。我跟你说，钱顺风，哎，你以前撒个小谎也就算了，你现在你玩大了。我没玩，玩飞鞭子了，你都啊！你在外边给我找一大姐啊，还给我生一头胎！你等着，我现在就去医院，你等着。不，媳妇，你上什么医院呢？你啊？我上什么？医院啊，有人给你生头胎了，咋的？我还得给你来个二胎不？啊，不是，不要脸！不是媳妇，你可千万不能去医院呀！你这孩子是无辜的呀，大姐夫！大姐夫也不好使。站住！这孩子是我的。你看，你看，啊？这孩子是我朋友的。什么情况？就他朋友的。二米，来，你坐这，我跟你解释。二米啊，情况是这个样的，这个刘美凤的老公是我从小的发小，是我的好朋友。对，他老婆刘美凤在怀孕7个月的时候，我这个朋友不幸英年早逝。啊？刘美凤悲痛欲绝呀，就不想生活了，甚至连孩子都不准备要了。那不行啊。对呀，我一想，这个时候我得救她呀。但是你是知道，你大姐夫这方面对女孩确实不行，我就请了钱顺风，因为这是他的强项。对，这事我行啊。就我，你别说话。但是你放心，每次我们去他们家的时候呢，不是他一个人去，都是我跟着他去的。你去没去？啊？去没去？去了，去了。过来。哦，去了。我当时我跟他一块儿去的。每次我们一进到刘美凤家，我们都会拜祭刘美凤的前夫，不用跪下，鞠躬。然后我开始做家务干活炒菜，钱顺风就做心理理疗，给他讲一些美丽的传说。久而久之，刘美凤重拾生活的信心。对，今天刘美凤临产是我们两个人一起去的，本来这个字应该是我签，我就让顺风签了。为什么？因为马上不是你们也要生了吗？我让他提前找一找感觉。对，是吧？你看现在孩子也平安了，这是对刘美凤老公在天上之灵最好的慰藉。对，你谁呀？我刘美凤的老公。你看，感动的从天上下来。你谁？我是刘美凤的老公。他咋了？什么他咋？我大姐夫看见在天之灵了。大姐夫，大姐夫你醒醒！大姐夫，大姐夫，哎呦，大姐夫你醒醒！顺风，不能说瞎话，说瞎话是容易遭天谴。哎呀。我没说瞎话。哎呀，兄弟啊，你怎么才来呀？哎呦，您就是钱顺风吧？我就是钱顺风。哎呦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哎，我一定要好好的谢谢你。啊，
事情是这样的，你说，我媳妇儿呢，本来预产期呢还有一个星期啊，这不今天早晨去菜市场买菜吗？啊，突然间我孩子就降临了，当时情况特别危急，羊水都破了啊！要不是你亲自把他送到了医院，哎呦，我可能现在就见不到我的媳妇儿和孩子了。谢谢谢谢谢谢。你等会儿，你把最后一句话你再说一遍。谢谢你。你不是这句。谢谢前面那句，大点声，你们都听好了。这大叔，要不是钱春风及时的把我媳妇儿送到医院，可能我现在都见不到媳妇儿和孩子了。听见没有？赵刚子，你听清楚没有？我听清楚了。我告诉你，兄弟，遇上这种事儿，任何一个人都会挺身而出的。嗯，更何况是我钱春风。我钱春风经常做这样的事儿，就是没人信。钱大哥。我信，我告诉你兄弟啊，有个事儿我有点对不起你啊，嗯，我在孩子的父亲那一栏里我填上了钱顺风，我捷足先登了啊。你签得好啊，我跟你讲，从现在开始我的孩子就有两个父亲了哦，一个是生他的父亲哦，另外一个就是救他的父亲，就是你。好，那我谢谢。好的好的，没事。哎呀，好，赵刚子，哎，你愣在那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光鼓掌有什么用啊？怎么马上到物业整理一下我的事迹，向全小区的人宣传一下。明白。哎，那个，好的，这样，麻烦你跟我去一趟物业，好不好？好吧。不用，他不用去，他还没有表扬够我。不是，继续表扬。师傅，他必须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辈子没干过什么好事，你冷不丁干个好事，别人不相信，我得找个证人。太对了，赶紧去，不要吝惜自己啊，表扬的语言。好好好，好事一定要好好宣传。去，麻烦去吧。好，谢谢谢谢。没关系，好好解释啊，要不别人不相信。哎呀，这怎么的了，老公？哭啥呀？别哭了。从咱们结婚到现在，我干啥事儿你都不相信。今天你还冤枉我，连孩子都不想要了，你这是干啥玩意儿？关键是太意外了，你也不咋做好事儿啊，关键是。媳妇儿啊，让我跟孩子说两句话。孩子呀，嗯，爸爸是个好人啊，爸爸向你保证，从今天开始只做好事不做坏事，你放心，等你生出来的时候会为有我这样一个父亲感到骄傲。吓着孩子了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哦，二姑父，哎，我在朋友圈里边看见了你的事迹，对不起啊，我误会你了，你是我们小区的光荣，你是我的骄傲，我向你致敬。你小点声，吓着孩子。吓着孩子。你等会儿啊，400块钱还我。花了。花了，买新衣服了，好看不？下手可真快呀！二姑父，你脱下来我试试，在我的裤子。